江有月，阴晴山有奇，人世间最美是你逆风的声音。去时风雨锁寒江，回来落英染琴裳，满天飞花中微笑望苍穹，山河无恙在我胸，愿君归来若春风。日前，蔡徐坤和天使童声合唱团合唱《山河无恙在我胸》，致敬抗疫英雄。蔡徐坤声音好温柔啊，温暖而治愈。蔡徐坤与童声合唱的这首歌，让那些最美逆行者的身影，那些抗疫的感人瞬间历历在目，向那些为我们的沸腾生活负重前进的人致敬。使过程苦难，使春天已然到来，一万人向光而行，一起山河无恙在我胸，愿雾霾散去，我们携手一起去赏樱花上市。演唱了这样优秀的歌曲，也展现了他们的素养，更让我们知道那些负重前行的人，他们很辛苦。虽然我们不知道他们的名字，但我们知道他们心中有信仰，行动有力量。喜欢就订阅呗。